警方审讯的过程中，李某手臂上的一个纹身让民警突然想起了几个月前的一起报案。当时正好是在我家那个后院，然后的话孩子准备就是上班，出去一看，哎，车就没了。当时车停在哪儿啊？正好院里。自己家院里啊？对。嗯，那车当时锁了吗？没锁，钥匙还在上呢，因为孩子上班吧，准备要走，然后进屋换衣裳就正功夫。苏女士说，当时电动车是停在自家院里，儿子前脚回屋换衣服，后脚出门一看车就没了。跟苏女士有相似遭遇的还有一个人，赵大爷。我住放大门外头了，那离前门口，离前门口五米远，是离院里那是一两米远。当时我就知道丢了，为啥呢？因为前两天吧，我们那个哈，那屯有一家丢了，完人呢，街边老太干活了，他说你这车吧，你得锁呀。他说实话，有小偷，专偷车。我就天天锁，天天锁。那天我寻思一会儿就走了，完我也大意了，平常不锁惯了，完我就没锁，出去就傻了没了。当时警方调查这两起案件的时候，就排查出一个左臂上有个明显纹身的男子有重大嫌疑。当时因为无法确定该人的落脚点，一直没能将其抓获。如今这个李某也有着类似的纹身，这难道只是巧合吗？当然不是。民警进行分析研判后得出结论，李某正是警方要找的电动车盗窃案的嫌疑人。